扰民的另一个方法，帮你一次性解决唱歌气不足、声音极卡的问题。第一，纯颤音练习开嗓。第二，吹吸管练习。每片云中不同的云彩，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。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习惯被依赖。第三，嘶音练习气息。你给我这一失恋的爱，相信爱的征途就是星辰大海，美好剧情不会更改，是命运最好的安排。第四，打开口腔练习，解决声音极卡。你是啊，这一爱直到歌声失恋的何可承认给我歌声轻轻哼开，轻快回来，想听你说说你还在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唱歌技巧。